风味茄子大家都爱吃，很多人私信我在家做不好。今天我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从树上摘2根新鲜的茄子，去掉2头，把茄子一分4瓣，少去里边一点瓤，这样炸的过程中不会灰软。然后斜刀切成厚一点的菱形片，把切好的茄子放入大碗中，加少许食盐，用清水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们兑个料汁儿，碗中放入1勺生抽，1勺米醋，再加入白糖、鸡精，不用放盐，再加入1勺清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泡好控干水分的茄子放入袋子里，先拍少许淀粉，然后撒点清水，然后再拍粉，反复几次。这样拍粉做出的茄子特别的酥脆。这样用袋子拍粉，干净又卫生。油温5成热，倒入茄子，中火炸1分钟。家人们，这茄子呀，先中火炸定型，等一下再复炸。这样炸出的茄子不会灰软。视频放到这儿，老弟又出来露脸了。老弟每天更新1道美食，就希望家人们给我一个双击和免费的关注。老弟谢谢您了。老弟在这里祝您多挣钱少生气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炸至定型以后捞出，油温回到7成热，下入茄子复炸，炸至金黄酥脆，捞出。锅留底油，放入花椒，炸响以后加入蒜末和小米椒，爆响以后加入事先调好的料汁儿，大火熬至粘稠，倒入炸好的茄子，撒少许香菜和白芝麻，然后关火翻炒均匀。这样做出的茄子呀不会灰软。以后在家茄子像我这么做，保你能吃3碗大米饭。还是那句话，您关注我做菜的时候才能找到我。关注一下，看更多精彩内容。